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是 Mac 大叔。那今天就来到南机场夜市后面的广记台南鳝鱼面，这是这一间店正面的样子。哦，就在这个很有名的无名烧饼的旁边啊。好 ，OK， 这样应该知道在哪里了哦。好，那这是全部的菜单。好，那就直接重点了，来点个鳝鱼面啊。好，那重点就是要大火爆炒了。尝尝看啊、哦，那有很多部落客讲说这一家的鳝鱼面很美味啊。好，那师傅以这个独特的炒工啊、哦，慢慢摇慢慢摇，把这个鳝鱼炒熟。酸酸甜甜，然后鳝鱼很新鲜。哦，加点辣更好吃。啊，个人觉得有南部风的感觉，个人觉得啦，但是也不完全一样。欢迎南部的朋友来评鉴看看呢。赞！好像120块算蛮平价的。好，有讲过了啊，我小时候吃的这个炒鳝鱼，它是这个用木炭烧锅子炒的，烧了整个锅子锅底很通红才开始炒。然后那个鳝鱼吃起来是脆的，不过当然现在很难吃到这样的口感。那神丁啊，神丁啊，哦，又酸又甜，又酸又甜。哦，不是这一家，我说我记忆中的那个味道。那分数是90分。好，新鲜，那是爆炒功力也不错啊。好，那就师傅加油，好赞。然后还有这个大蒜，还有洋葱配料了。好，在这个先倒过来拍的这个慕沙咖喱饼啊，那我先跟他买了，然后再倒这一盘来吃。然后它这一摊的话，就是很有这个中东的风味啊，很好吃。然后咖喱就是香而不腻啊，然后还有很多生菜。
那我吃的这个是他摊上最受欢迎的口味鸡肉咖喱。清爽不油腻，那来到南机场必吃的店家，好吃的，吃个鳝鱼面之后，然后再配个咖喱饼啊，这样刚刚好，一个套餐。赞！现点现做，超级美味，然后沙拉就是吃起来很开胃，赞！就等各位朋友来品尝，两家都不错啊。那第一家我觉得是90分，好，第二家满分啊，这样那个看个人了啊。好，那各位来就祝你用餐愉快，拜拜。好，那再来就逛一下啊，这个无名烧饼已经超级有名了。好，再就是这一家了哦，摩萨咖喱饼啊，鸡肉咖喱超级美味，好吃啊，哎，好，这个小帅哥就是超级英俊了哦，身高190。我一个人，我要一个老婆，你要一个老婆。OK。对啊，我没有老婆。身高190。是要他帮你生找老婆吗？体重60公斤。老婆，我要你。那个大叔要征婚哦。好好。然后要那个，要信回教。啊啦，信回教，不可以吃猪肉哦。好，那个麻烦那个很乖乖的女生就可以找这位师傅啊，身高190，然后射手座，然后超级帅。身高190。超级帅啊。好，那帅哥镜头多一点Handsome man。这么帅的男生已经那个打针我都找不到了，赞！哦，你不当网红了，当成那个，当成那个归中介了哦，那个大叔。好，拜拜。介绍成功，给你包个大红包。好，这样。好，谢谢。谢谢。好，拜拜。谢谢。哎，拜拜。下次来哦。哎，好，谢谢。好，那店家也相当热情啊。哎。好，那漂亮妹妹镜头也多一点。那今烟熏妆哦，好超美哦，好，那这家叫詹二姐哦，也很好吃，加油！哎，好，板娘请我吃2块，超感动。好，谢谢呢，谢谢你，哇哦，好，这个是咖喱加辣椒粉啊，谢谢。咖喱椒盐。咖喱椒盐，赞哦，哎，谢谢。啊，酥酥脆脆，哎，谢谢。啊，很好吃啊。然后再就走一圈啊，哎，拜拜 ，Thank you， 哎，拜拜，好，那两家店家都很热情啊，感谢啊。好，那这个就是平日的南机场夜市啊。好，这样一排队排到爆掉了啊！夫妻饭庄，还好我已经开箱过了，吓死人了！这样吃到大概排1小时了，好像是周年庆这样的。惊死人哦！看看这个排队人潮多么惊人啊，真是厉害啊。
啊，当然今天是平日啦，所以又有的店家是休息啊。好，这个是锦记蒸饺。好，跟着我影片就可以逛夜市了啊。这是另一个排队的店家，小迪同仔米糕，哎，小迪当阿米糕好了，因为国语不太准了。超级火！好，那这个是秋季石原炭烤烧烤。好，梁喜好。好 ，OK， 这直线的就差不多拍到了。肥滋滋的腿部。我不知道哪一个，你要买个单的。好，再就希望这个平时的影片，各位朋友会喜欢啊。好，那各位来，祝祝你用餐愉快，祝各位朋友愉快一天，拜拜。